你知道世界上毒性最强的10种植物有哪些吗？一颗种子就能导致1000人死亡的植物你见过吗？一定要远离长得像刺猬一样的树，因为它会爆炸。本期地球最 top 将带大家一起盘点世界上毒性最强的10种植物，请长按点赞、评论加订阅，让我们一探究竟吧。第10名，曼陀罗花。曼陀罗是一种诱惑性极强的花种，其花色从白色到黑紫色应有尽有，艳丽无比。而有关曼陀罗花的神话故事也是两种极端。佛教中曼陀罗是圣洁的灵物，只有特别幸运的人才能见到；而在西方故事中，曼陀罗一直被赋予恐怖色彩。据说千万人之中只有1个人能有机会看见花开，但凡遇见花开之人，他的最爱就会死于非命。曼陀罗开花会带有特殊的香气，但是这种香气没有净化空气的作用，反而会让人产生幻觉。华佗发明的麻沸散的主要有效成分就是曼陀罗。曼陀罗全株有毒，果实包裹的种子毒性最大，而曼陀罗花的主要中毒方式就是误食种子，一般在食用半小时后，最快20分钟就会出现症状，严重者在24小时后进入晕睡，痉挛最后在昏睡中死去。第9名，夹竹桃。南方的朋友应该对于这种植物并不陌生，在街道旁边的绿化带中基本都有它的身影。夹竹桃原产于印度、伊朗和尼泊尔，唐代的时候传入中国，细长翠绿的枝叶加上紧簇的粉红色花团，再加上它散发的特殊香气，长达6到10个月的花期以及超强的净化能力，让它成为有名的观赏兼环保植物。夹竹桃从上到下，从内到外全都带有毒性，现在已知的毒素种类就有好几种。科学家表示，夹竹桃内可能还存在多种未知毒素。欧夹竹桃带是目前已知的夹竹桃中含量最高、毒性最强的毒素，在夹竹桃的各个部分都可以，其中树叶中浓度最高，25毫克就可以让一名100斤的人失去生命，一片叶子就能杀死一个小孩子。干枯后的夹竹桃的毒性依然存在，焚烧夹竹桃产生的烟雾同样具有高度的毒性，焚烧10到20片叶子就能对一个成人产生不良影响。第8名，蓖麻。蓖麻原产地可能在非洲东北部，中国华南和西南地区是它的主要分布地区。这种植物的用途非常广泛，不论是医学还是工业都有它的身影。它的种子可以用来制作生产蓖麻油，叶子和根茎可以入药，有祛风活血、止痛镇静的功效。蓖麻也是毒性最强的植物之一，甚至有人会把将提炼出来的蓖麻毒素制成生化武器。蓖麻含有的蓖麻毒蛋白和蓖麻碱都属于人类已知的最致命的物质，一颗种子中提取出来的蓖麻毒素就可以杀死1000个人。而且目前对于蓖麻中毒没有任何的解毒剂或者疫苗，但是也不要过度惊慌，因为蓖麻中毒主要有3种方式，一个是你自己不小心误食了蓖麻的种子，所以在野外遇到奇怪的不认识的植物，赶紧跑肯定没错。蓖麻毒素也算是毒品的一种，会让人上瘾。当你吸食蓖麻时，你的肺部会慢慢被破坏，然后开始咳血，最后因为肺部充血窒息而死。最后一种就是不法分子拿着提取出来的蓖麻毒素注射进你的身体，这就是一种极小概率的事情了。你敢相信武侠小说中的断肠草真实存在吗？接下来盘点10种最致命的10大植物。第7名，断肠草。相信大家在许多影视剧中都听过这种植物的名字。杨过用断肠草以毒攻毒解了秦花的毒，中华神话中的神农尝尽百种草，最终殒命于断肠草。那么它究竟有多大的毒性呢？其实断肠草并不是单单指一种植物，在古代人们把服用后能立刻对人体胃肠道产生强烈反应的草药叫做断肠草。据资料记载，断肠草至少是10个以上中药材或植物的名称。一般我们提到的断肠草是一种叫做钩吻的藤本植物，在中国南部以及东南亚地区都有分布。钩吻全株都有毒，4毫克的钩吻毒素就可以让一个成年人失去生命。中毒后的人或者动物先是会出现呼吸困难、全身肌肉无力，最后死于窒息。中毒后的生物停止呼吸后，心脏仍然会继续跳动。研究表示，断肠草不能将肠道断成结，但是确实会让肠道发生粘连，这种对人类产生致命的毒药，小剂量的使用在畜禽时却有促进动物生长的作用。钩吻在中国东南沿海被当地群众称为猪人参，能使猪增加食欲。第6名，铃兰。铃兰相信大家都很熟悉，它是瑞典、芬兰等国家的国花，在中国、朝鲜、日本、欧洲和北美洲广泛分布。以浪漫著称，法国人格外偏爱铃兰，称它为淑女之泪，甚至专门为它设立一个铃兰节。它也经常以手捧花的形式出现在婚礼上。英国戴安娜王婚礼上就用铃兰做的手捧花，据说小小的一捧铃兰就价值5位数。但铃兰全株都是有毒的，根茎部分的毒素最多，就连保存铃兰鲜花的水也有一定的毒素。如果不小心误食的话，会导致呕吐、腹痛，甚至出现心律不齐的情况，严重的时候还会危及生命。铃兰毒素是一种多环芳烃毒素，具有很强的毒性。研究表明，铃兰毒素的剂量与被毒害者的体重有关。平均而言，摄入超过1毫克铃兰毒素就会导致呼吸和血液系统受损，造成肝脏毒性及脑部损伤，超过90%的概率会死亡。但是也不要过于恐慌，它能成为许多国家的国花，也不全是靠着美貌。铃兰自身所散发的花香对空气中的结核杆菌、葡萄球菌以及肺炎球菌等细菌的生长都有明显的抑制，还有净化空气的作用。第5名，水毒芹。很多人看到这种植物的第一眼是不是会把它当成胡萝卜的花？但是它跟萝卜可没有一点关系，它和生长在河边的水芹算得上是近亲。水芹是一种美味的野菜，但是仅有1字之差的水毒芹能让人致命的植物，它一直被认为是北美最毒的植物。这种植物在我国东北和新疆也有分布，有时人们会把它与可食用的欧洲防风草或芹菜相混淆。
水毒芹拥有致命的毒芹素，根部的浓度最高，这种毒素会直接破坏人或者动物的中枢神经。如果不小心误食了这种植物，首先会开始痛苦的抽搐，腹部开始绞痛，出现恶心、呼吸困难的症状，0.2毫克就可以让一个人失去生命。而那些幸存者最后往往会患上健忘症，身体会抑制不住的抽搐。你知道会下毒语的植物是什么吗？接下来盘点10种最致命的10大植物。第4名响盒子，这种树的长相就像是它的名字一样炸裂，树干上长着密密麻麻的褐色尖刺，简直就是密集恐惧症星人的克星，因此又叫猴不怕。响盒子名字的由来其实是它确实会响。响盒子树的果实像一个圆形的盒子，咬起来会发出响声，当果实成熟时就会爆炸，发出的声响就像是炸弹爆炸一样。成熟的种子会随着爆炸射出，射程可以达到90米，射出的种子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240公里。这意味着如果你好奇心作祟，想要近距离观察这棵树，还没等靠近就已经被爆炸的果实打成筛子。响盒子的果实如果不小心误食，会引起心跳加速、剧烈腹痛和呕吐，严重影响视力，还有失明的风险。如果不能得到及时治疗，就会出现精神错乱、四肢抽搐，严重的话甚至可以致命。树干上的尖刺也不是仅仅用来吓唬人的，树干上分泌出的黄色汁液直接接触皮肤会引起炎症。如果这种黄色树枝接触了眼睛，你的眼睛就再也没机会看到这美丽的世界了。第3名，金皮树，盛产于澳大利亚东北部、摩鹿加群岛和印度尼西亚的金皮树被公认为世界最毒树之一。这种植物的外表极具迷惑性，只有1到2米的高度，长满了爱心形状的叶子，除了根部，浑身长满了毛茸茸的小毛刺，会结出粉色或者紫色的小果实，在一堆茂密的森林中看起来人畜无害，但那些不起眼的毛刺才是致命的存在。轻轻碰一下金皮树，小毛刺就会穿过肌肤释放毒素。一位不幸中招的昆虫学家说，金皮树中毒就像是被泼了硫酸，同时又被电击，简直生不如死。如果不及时治疗，就会休克甚至死亡。如果运气好存活下来，在未来的几个月里也要忍受钻心的疼痛，而且几年后还有复发的可能。1866年，一匹被金毛树刺到马，在不到2个小时内就彻底失去了呼吸。站在金皮树面前，也要小心万分，最好屏住呼吸，否则空气中的小毛刺会进入鼻腔，引起瘙痒、出疹、打喷嚏和流鼻血等不适症状。第2名，海芒果树，和夹竹桃属于同一科，花朵中心呈现淡淡的粉色，花瓣白色，是优良的海岸防护林树种。果实形状和我们经常吃的芒果非常像，但是海芒果的果实可不要随便吃，海芒果全株有毒，果实的毒性最大，煮熟后的毒性会更大。海芒果含有一种被称作海芒果毒素的剧毒物质，2克就会致人死亡。海芒果毒素会阻断钙离子在心肌中的传输通道，一般在食用后的3到6小时内便会毒性发作，致人死亡。所以海芒果只是一种赏心悦目的观赏树，而不是能一饱口福的果树。第1名，毒番石榴树，又名马蜂大戟木，原生于中美洲及南美洲北部等新热带地区，纹理细腻的树干往往被用来做成家具，叶片呈椭圆形，会开出绿色的小花，果实形状就像是番石榴一样，但是表皮光滑，如核桃大小，未成熟的时候是绿色，成熟后就变成黄绿色。毒番石榴树通常于海岸的沙滩生长，根部能有效把沙抓紧，从而令沙滩免于受海浪或强风侵蚀，是非常优良的防沙林作物。毒番石榴全株有毒，分泌出的白色树叶含有剧毒，皮肤会出现麻风一样的症状，并且这种有毒的白色汁液是可以溶于水的。这就意味着如果遇到下雨天，毒番石榴树枝覆盖的所有范围内滴下的雨水都是有毒的。不仅如此，如果焚烧毒番石榴树产生的烟雾也是含有毒性的。也因为这个原因，毒番石榴成为了一些鸟类躲避掠食者的好地方。索格罗鸠就爱在毒番石榴生长的地方躲避家猫。毒番石榴树的种子是毒性最强的，吃上一口就能毙命。